护卫犬热狗与蟒蛇突击兵债券的第一页解锁。作为无人机类的背包战备，它显然不仅不能为前兵提供定向护盾般的安全感，被敌人贴近的时候还有点燃自己的风险。燃料罐用的也是相当快，缺乏续航能力。这样看的话，热狗并不能算是一个实用的装备。你该不会觉得锁头火焰没输出吧？众所周知，喷火器存在的问题就是手短，并且输出过程中机动性极差，以及容易由于各种原因烧到自己。那在无人机下面挂一个喷火器不就行了吗？热狗使用了类似毒狗的锁敌逻辑，但它会追着锁定的目标烧到死。喷满的情况下，一管燃料足以击杀一只长吸虫或钉刺。虽然燃料的消耗速度很快，但是它却可以复装填6次。因为前兵不再需要持续使用喷火器时的减速的缘故，可以将大量的精力用在躲避敌人攻击上，大大降低了暴毙的风险。挂载在无人机上也是变相增加了最大射程，这些因素加起来，使得它成为了相当优秀的清理中小型单位集群的装备。那么代价是什么呢？由于不会优先锁定大型目标，它经常会追击小型单位而浪费掉相当一部分的燃料。而且当存在高度差的时候，它总会锁定目标头顶的位置，没法造成有效的伤害。希望箭头在后续的更新能够解决这些问题。还有，千万别带它去打机器人，机器人血量太高了，还喷不到弱点。